就把它安装。第一步，把两个排线插上去。那排线这边中间是有空的，不用插的。然后把上盖慢慢的把它合上去。下一步把膨胀杆装上去，先把排线装上去，注意它的正和反，不要装反了。然后用镊子或者用尖的东西把这两个弹簧给卡上去。膨胀杆卡上去，如果现在膨胀杆卡不上去的话，可以先反过来把下面螺丝先打几颗，用大螺丝先打两颗。这边的螺丝还有这边的螺丝先打两颗，然后再调整一下膨胀杆，把它卡进去。反过来，然后这两个孔里面，把刚才取下来的这个帽子把它塞进去。要用小的螺丝把它打进去，这个拆下来一共是两颗小螺丝，然后这边还有两颗小螺丝，还有六颗大的螺丝。螺丝打完之后把电池装上去就可以了。